经文59篇，罗马书第10章。你若用喙宣认耶稣是主，深信上帝有予伊对世人中国活，就会得到救。因为人深信就得到称义，喙宣认就得到救。圣经有安尼记载：信伊的人袂至到失望。犹太人甲外邦人拢无差别，因为有同一位上帝是万民的主，伊会丰丰富富赐福予所有求叫伊的人。因为所有求叫主的名的人，拢会得救。毋过因都无信伊，哪会求叫伊？都无听到，哪会信伊？都无人传，哪会听到？都无差派，哪会传？照圣经所记载，传播福音的人，因的骹迹偌尔水。毋过，毋是所有的人拢顺趁这个福音。以赛亚讲：主啊，什么人信阮所传的信息？所以信是对听，听是听基督的话。不过我要问，因减真正拢毋捌听到？当然捌。圣经安尼记载：因的声音传遍全地，因的话传到天边海角。